其实我有时候自己一个人的时候，我就会自己想，如果有一天突然全世界的人都把我忘记了。因为已经不太可能了。人嘛，偶尔都会有一些 emo 的时候，就会想到这种自忘记。那我觉得这也是生活的一部分。有时候，当你一个人夜深人静的时候，工作完，或者是和朋友聚会完之后，自己一个人回到房间的时候，好像在前十分钟的那个你，还是一个非常积极、努力、很亢奋、想打鸡血的这种状态，甚至在朋友面前都是社牛，甚至在工作的时候都是那种非常亢奋，要不就是让老板觉得自己还努力，要不就是给下面的员工表现出自己的一个积极的状态。所以当回到家之后呢，可能就会进入到一个状态，会胡思乱想。我也会胡思乱想，对。我也会。所以。我太会了。对，大家都是这样。我爱你，华晨宇。我有时候也会这样想，我也会这种，有时候，我觉得这个状态是真实的状态，所以我也想把它记录下来。我觉得它属于生活的一个非常重要的。那接下来这首歌，就是我很多时候会思考的一件事情。安全世界。生命让我生
Trust me.